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在103年11月20号已经施行了，这象征我国儿童人权保障正式跟国际接轨，不但使我国的儿少相关法规更臻完备，也彰显政府为全国儿童及少年打造一个更友善的发展环境的决心。制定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只是实现儿童权利公约的第一步，那依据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各级政府后续重要的推动工作包括了推动儿童人权的事务，那另外检视国内的相关法令来符合国际的儿童人权规范，另外也要建立儿童人权的国家报告制度，那政府必须在2年内检视儿童人权状况，提出国家报告，那此后每5年都要再提出一次的报告。为了推动这些的工作，有必要让大家来了解儿童权利公约的内容跟意旨。那我们社家署设计了儿童权利公约系列的课程，从公约的意旨、4大原则、5大权利、法规检视、国家报告撰写原则等等的内容，来让各位了解各项权利的精神跟内涵。了解了这些权利的精神跟内涵后，我们可以进一步去思考台湾儿童所有的保障到底有哪些，那也少了哪些，那透过定期的儿童权利国家报告制度来检讨跟讨论相关政策的发展。虽然要完成这些工作十分的不容易，却是能够让台湾的儿童人权保障稳定进步的一个重要基石。最后祝福各位课程收获丰富，共同为台湾的儿少人权努力，营造一个优质的成长环境。谢谢。大家好，我是高玉泉，欢迎大家一起来关心儿童权利。今天我们要讨论的是《儿童权利公约》。联合国在1989年通过了革命性的条约，给予世界各地的儿童权利，这就是《儿童权利公约》。《儿童权利公约》在1990年正式生效，施行到今天已经超过25年，是全球最广为接受的条约。我们先来看一段联合国制作的影片。 Cheap Labor。Obedient soldier, child bride. Throughout history, children have been subjected to the worst forms of exploitation and abuse. After World War II, the groundbreaking Universal Declaration of Human Rights declared that children needed special care and protection. As a result, in 1989,The United Nations adopted a revolutionary treaty that gave rights to all children everywhere. It's called the Convention on the Rights of the Child. It is the most ratified treaty in the world. By signing the treaty, nations promise to set basic standards in healthcare, education, protection, and social services. They also grant children the right to play, to express themselves,and to have a say in decisions that affect them. But the convention has a grander vision. By putting children onto the global agenda, the convention has radically improved the ways we can help them. While many countries have made changes to their laws, too few are following through on their obligations.
So we still live in a world where too many children die of preventable causes, are forced to quit school, are left abandoned when their parents succumb to AIDS, are recruited and used by armed groups, or are forced to do dangerous work. In many cases, people don't even recognize that children have rights. The ways in which we can help are all connected. The Convention calls on all of us. We must hold governments accountable. It is up to families and communities to learn about what rights children have and to support and protect those rights. And most important, we need to listen to children and respect what they say. We recognize that many challenges remain before all rights for all children are achieved. However, we have witnessed the power of the Convention to transform lives. More children today are surviving. More are attending school. More have access to clean water. And more are being protected against deadly diseases. The Convention gives us a yardstick to measure our progress, but it also asks for more. Making that dream a reality for all children is our greatest test. Can you, can we, rise to the challenge?我国立法院于民国103年5月20日三读通过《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6月4日由总统公布，并至11月20日世界儿童日施行。这对于台湾而言是迈向文明及进步的一个里程碑。依施行法第二条的规定，公约所揭示保障及促进儿童及少年权利之规定具有国内法律的效力，也就是说，公约条文的内容就等于一般国内施行的法律，是必须遵守的。决议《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草案修正通过。本席要特别感谢28位共同联署提案的委员共同的支持，另外本席要特别感谢是民间儿少团体的协助，包括台湾展翅协会、儿福联盟、立新基金会、至善基金会、台湾关爱之家协会等多个团体共同倡议，才可以让这个法案可以顺利的三读通过。我们在这里宣布，我们儿童权利公约的施行法从今天开始正式施行。这一部施行法将儿童权利公约国内法化，使台湾的儿童权利能够向公约的标准迈进。公约罗列了20项的权利，其中4项是属于一般性原则。这20项主要权利包括平等权、生存及发展权、身份权、表意权、思想信仰自由、集会结社自由、隐私权、医疗保健、社会福利、司法权益、教育权、游戏权、特别保护、免于非法移送、亲子关系之维系、免于遭受疏忽虐待或其他不当对待、免于劳力及性剥削、免于药物滥用、免于受掠诱及人口贩运及免于战争等权利。联合国要求缔约国能够落实各项的儿童人权。这里我们要说明的是，儿童人权与一般人权一样，它的发展是渐进式的。要是每一个国家政治、经济、社会、文化条件来决定它的发展时程，并不是说一旦加入这个公约，公约所罗列的权利
就必须立即实现。现在让我们先来大致的了解儿童权利公约。那么谁是儿童呢？公约第一条规定，凡是未满十八岁的人都是儿童。依照我国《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的规定，包括了儿童及少年。什么是儿童人权呢？在进入正式分析之前，我们先来看看小朋友怎么说。我今年六岁，我今年一年级。我希望爸爸在我做错事情的时候不要又打的，好好的沟通。我吃饭的时候希望爸爸别儿子在旁边骂我，希望爸爸买多点乐高给我玩。我今年九岁，然后我很喜欢就是爸爸常常买一些书给我看，而且我们家常常可能大家一起在餐桌上面讨论一些事情，爸爸妈妈也都会听我的想法跟意见，我觉得这样子很会让我觉得自己好像都有参与到。然后可是有时候就是当我正要做某件事情的时候，爸爸可能就看到我好像现在没什么特别的事情，所以就会请我去例如跳绳啊什么的，安排一些其他的事。但是我觉得这样好像会让我自己原本的计划有点被打断，所以有时候会就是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会自己会心情不太好。我今年九岁，我希望我爸爸妈妈可以让我自己安排时间，比如说我几点去写功课，几点练琴，几点上床刷牙睡觉。我也希望我爸爸妈妈在假日的时候可以多安排一点时间带我和弟弟出去玩，因为我觉得爸爸妈妈需要和小孩子多相处，关系才会好。我也希望爸爸妈妈以后可以在处罚的时候不要用打的，因为我觉得这样子我会害怕，最好是用骂的，但是也不用骂太久。我希望儿童有许多自己的权利，例如我有时候去同学家玩，爸妈有时候会过问一些同学的隐私，我希望爸妈只是单纯要他们电话就好了。或是考高中的时候，我想要考什么高中，但如果爸妈觉得说另外一个高中比较好，我希望他们只是单纯的建议，不要真的帮你做这个决定。我觉得小孩子可以自己管理自己念书的时间，不需要爸爸妈妈来管理，或者是限制小朋友使用手机啦，或是玩电脑之类的。我觉得小孩子应该保有自己玩乐、自己排时间的权利。关于小孩的人权，我觉得有年龄上的差别。如果是以国小的学生来说，我觉得玩乐的时间要比较长一点，让他们去寻找自己想要做的事情，以及他们想去探索的，这年龄应该会去想要去探索一些事情。但是到了国中，到了高中，就像我这年纪，应该玩乐时间要比较少一点，然后让他去了解大人的生活和大人的生活的方式，这是我觉得是小孩现在拥有最重要也是蛮重要的人权。
因为现在我们是国三生，然后学校有很多部分的时间都在处理有关于升学方面的事情。那我认为我们国三生所需要有的权利就是能够决定自己未来方向的权利。因为像我有很多的朋友想要读不管是美容美发或是机械方面，但是他们的父母呢却不接受，也是不想要让他们去尝试。那这样子很可惜的，他们就失去了可以自己决定他们未来的志向以及未来职业发展的权利。那再来第二个的话，我觉得我们需要具备的权利是能够有更多的机会去探索自己不同技能方面的能力的权利，借由这样的方式找到自己的长才，让他们更有自信。我觉得儿童应该要有受教育的权利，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求知欲，那满足自己求知欲是人的权利，知的权利在大人身上也有，那自然小孩子也应该要有。但是小孩子由于无知，还没有学到太多事情，所以受教育是让小孩子知道事情的最快的方法。我觉得小孩应该要有自己交朋友的权利，每个人都有他的优点，虽然说可能父母亲会觉得小孩子在学校的同学并不是他们认定的好学生，比如说他们可能会打架啊，或是有些会抽烟啊，有些功课没有这么好，但是每个人其实都有其独特而才华出众的一面，所以小孩应该要自己去发掘人的优点，而不是父母一再的灌输小孩子自己的是非对错的概念。那如果说小孩担心小孩子被带坏这个问题的话呢，我想犯错，从犯错之中学习，其实比父母亲直接灌输他这件事情真的不对来得更好。犯错才会从中学到深刻的教训，并且得到自己心中所认为对错的是非的标准。所以我觉得让小孩自己去探索跟自己去交朋友是非常重要的。人权是人类行为的道德标准，受到法律保障。人权的保障具有平等性，而且没有经过正当法律程序，不可以限制或剥夺。当代国际人权保障可以说是起源于1948年所通过的联合国世界人权宣言。人权包括生命权、身体权、自由权以及财产权等等。人权被认为是普世价值，适用于所有年龄层的人。那么儿童人权与人权有什么特殊的差异性呢？其实儿童人权的发展有它一段特殊的历史。在20世纪以前，儿童并不受重视，甚至被认为是父系尊长的财产而已。1923年，国际拯救儿童组织发起人贾伯发起了儿童权利宣言。贾伯认为儿童应该享有身心正常发展所需要的资源，饥饿的儿童应该被喂食，生病的儿童应该受到医疗照护，先天不足的儿童应该被扶助，犯错的儿童应该给予自新的机会，孤儿应该被照顾。另外，儿童在国家处境最严峻的时候，应该优先受到救助，且免于一切形式的剥削。1959年，联合国大会第1386号决议
通过《儿童权利宣言》，并且同时宣布11月20日为世界儿童日。1978年，波兰在联合国大会提案，表示希望能够通过《儿童权利公约》，宣示联合国对儿童权利的重视。儿童权利公约经过十年的协商，终于获得联合国大会通过。儿童也从一个权利的客体转为权利的主体。儿童权利公约是联合国发起的条约中缔约国最多的公约，至今共有196个成员。Really young babies don't survive the journey. We just had an 8-day-old that passed away. Crews are racing against time to find survivors of the worst earthquake to hit Nepal in 80 years. बोलि पर्छ भविष्यमा कतिको के बन्ने विचारहरू हुन्छ के बन्न पाएन. It is so decided. The ratification of the new Sustainable Development Goals will help us build the world we so desperately want and need. Together, we have the power to save lives. I'm asking everybody to show their good heart, their goodwill. If I'm fleeing a war with a child, I hope that there's another mom saying, okay, let me help you. I'm happy to be in Germany because there's no war. Countries of the world unanimously decided to work as one to rise to the defining challenge of our times. Now is the time to not just imagine, but do.儿童人权除了普世人权的保障之外，更多了专属于儿童所有的权利。例如，儿童最佳利益为优先考量的原则，受父母照顾的权利，不与父母分离的权利，表达意见的权利，及游戏权等等。除了公约之外，2000年以后，联合国又通过了三部认责议定书，补充及强化公约的规范。第一步是关于买卖儿童、儿童卖淫及儿童色情问题之《儿童权利公约》认责议定书。这部议定书在2000年5月25日通过，2002年1月18日生效，目前共有169个缔约国。由于1990年代社会主义集团国家瓦解，人口大量外移，儿童贩运及从娼加速恶化。另外，由于网际网络开始盛行，
恋童癖者利用网络传输儿童色情日益猖獗，促使联合国发起此项议定书。第二部是关于儿童卷入武装冲突问题之《儿童权利公约》认责议定书。这部议定书在2000年5月25日通过，2002年2月12日生效，目前有159个缔约国。议定书明定儿童入伍的最低年龄，提高公约第38条的年龄保障。缔约国应该依第三条交存一份声明，指出该国允许自愿受招募的最低年龄。多数国家的声明为18岁，部分国家如埃及及纽西兰等则分别为16岁及17岁。第三部是关于设定来文程序之《儿童权利公约》认责议定书。这部议定书在2011年12月19日通过，2014年4月14日生效，目前有17个缔约国。议定书容许联合国儿童权利委员会接受个案申诉，强化被害儿童国际法上的救济管道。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到底儿童享有哪些权利。儿童权利公约延续并且扩大了儿童权利宣言的内涵，它的最大特色在于列举了儿童应享有的权利。儿童权利公约主要有四项一般性原则与20项主要权利，这四项一般性原则贯穿整部儿童权利公约，是公约最上位的概念，并实现在各个条文之中。我们会在第二讲之后就各种权利做详细的说明。这四项一般性原则为：一、禁止歧视原则；二、儿童最佳利益；三、生存及发展权；四、尊重儿童意见。首先是第二条的禁止歧视原则。本条要求国家应该采取特别措施，使得歧视的现象还有发生歧视的原因可以被消除。接着是第三条的儿童最佳利益原则。所谓儿童最佳利益，是指所有与儿童事务有关之司法、行政决策以及其他涉及儿童个体的行为，
无论是公部门或私部门，都应该以儿童最佳利益为基本考量。联合国儿童权利委员会认为，儿童最佳利益原则是一种权利，一项原则，同时也是一种程序准则。这是儿童最佳利益的三个面向。也就是说，当一项决定涉及不同主体的权益时，儿童有权利获得优先考量。另外，儿童最佳利益也是解释法律的基本原则。当一个法律有多种解释可能时，就应该采取最符合儿童利益的决定。同时，在所有涉及儿童的政策或决定中，也必须以符合这个程序保障为前提。接着，我们来谈谈第三个一般性原则，也就是公约第六条的生存及发展权。所谓生存及发展权，是使所有儿童权利能够实现的根本。儿童有权利可以享有生命、自由和发展的空间，并且受到法律的保护。最后，公约的第四个一般性原则，也就是第十二条的尊重儿童意见的权利。儿童有表示意见及其意见获得考量的权利。意思是，儿童可以对与自己相关的事物表达意见。儿童的心声不应该受到忽视，而且国家也有义务衡量参考他们的意见。好，经过刚才对于四项一般性原则的简单说明之后，大家现在对儿童人权是不是有了初步的了解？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对于公部门非常重要，因为依据儿童权利公约施行法第七条及第九条的规定，公部门必须在104年11月20日提出法规及行政措施的优先检视清单，105年11月20日提出第一次国家报告，106年11月20日完成优先检视法规的增修或废止及行政措施的改进，108年11月20日完成其余法规的制定、修正或废止以及行政措施的改进，110年11月20日提出第二次国家报告。我们要在短短几年内完成的事项非常的多，因此政府必须有效率地完成法规检视，让立法部门得以据以修改或制定法律。行政部门也要进行国家报告的撰写，针对国家实现儿童权利的改善及国内儿童环境做出观察报告。
儿童是未来的主人翁，培养及教育儿童，使他们未来能够成为理性的公民，是我国民主社会迈向更进步的基础。各公司部门应切实实践公约的内涵，并且接受国际社会的检验，使台湾的儿童人权能够符合国际水准。落实儿童人权，不但是责任，也是使命。谢谢大家。Thank you.